大家，我已经回来多伦多了。那我其实回来之后呢，马上就感了一个冒，我到现在还是人不太舒服。这几天大概每天都睡超过10个小时左右，因为我就一直人很累，然后容易头晕啊什么的。今天可能不会讲太多话，就稍微给你们一个 update。这一次欧洲行呢，我们做了人生的3件大事。第一件就是单身派对，我跟 Teddy 都各自有一个我们的男生女生分开的单身趴。过后呢，就是我们的婚礼啦。那婚礼结束之后，我们其实就去了蜜月。蜜月旅行，我就拍了前一部分，就是我们跟朋友在一起的；后面就是我跟 Teddy 两个人时间，然后我们去一个西班牙小岛上，然后那边我就没有拍了。然后那之后就到伦敦，然后伦敦就回来加拿大啦。然后现在已经是6月中了，你们看到这支影片的时候，不太确定，可能是7月。我们下半年有人生很多很重要的事情嘛，那首先我们就是要搬到香港去，所以这个房子我们现在也正在处理，准备要把它出租，所以这应该会是你们在这个家看到的影片的可能倒数第二支吗？或是可能更少？Anyways，That is the update。那我现在呢，还是在刚的工作，然后我需要去做个指甲。这是我做的婚假，我做的这种就是珍珠白色，很简单的款式。然后现在已经完全长得太长了，我已经一直折到。然后因为之后要搬东西去香港，要装箱什么的，很多需要用到手的东西，我不想让它断掉，所以我想要把指甲剪得很短。今天天气蛮好的，很舒服，只是还是有一点雾雾的。最近这边加东住在森林大火嘛，所以空气品质不是说非常的好，有时候就是都看不太到地平线那种。但是今天感觉稍微好一点，感受到这种雾蒙蒙的感觉了吗？我到了，但是我的美甲师还没到。做了可可爱爱的彩色 French。车是停在这里停车场，想说那就顺便来买个菜。刚进来觉得超级冷，所以我回车上刚好好险找到一件 Teddy 的衣服，哦，里面暖气超强。I'm on one of these。青葡萄，无籽的。Make one pound of the pasta. 原本以为车上有购物袋，就只找到2个小的，所以我买了点点东西先回家啦。Likely 是不够一整个礼拜。So dirty。早上我想说可以来吃个简单的 bagel，然后抹 cream cheese。吃完早餐 get ready 完，我要去 office，然后晚上有个活动，然后我要去运动，我要带超多衣服诶，突然发现 bagel 买了蓝莓的，然后我其实买了大蒜口味，我很奇怪。为了节省我要带的东西，我决定直接穿运动服。这样子我就只要带晚上去参加活动的东西就好了，我不用放那么多次衣服。OK，很多人都说为什么我吃饭总是看起来急匆匆的，因为就真的很忙啊。What? I think somebody peed。嗯。没错，我们宁静早上就以偷偷有暖的鸟来做的收尾。今天唯一来 office 是为了就是要开个会。
不是好冷，我发誓我再也不会，不太会到出门了。我现在真的非常容易怕冷。给你们看看窗户外面的景色，快收到了。另外一边漂亮许多。天气好好，下班啦，要去运动。超级久没来，至少应该有一个月吧。时间真的过得非常非常的快。现在要赶去 event， 我的电卷棒还是烫着，睡觉手拿着。都已经晚上7点以后了，太阳还是这么的好看。Thank you. That's so pretty. 拍了一些。有 photo booth. Everybody was going crazy. Now let's just get home. We need gin tonic. 今天的奶泡超甜的。To feed the kids. Thank you. You're eating, right? Yeah. She is. Thank you. Hey. New Balance? Matching shoes? How do you know? How do you know? Because you've been talking about the whole thing. Nice. Oh, these are nice. 型号是一样的，但是它这边跟我不太一样，但我觉得它的比较好看一点。我旁边也没有另外一个颜色。Nice， 这可能比较新一点的，我的已经有买了2年左右，237。Yeah, it looks comfy. Nice. 收到一个非常实用的 wedding gift from Monos， 之前我跟他们合作过行李箱，他们行李箱真的蛮好用的。然后送给我们，我跟 Teddy 一人一个这样子的旅行腰包，它是黑色的布制的，我觉得这个比较好用，这比较能够贴合身形。这个就是有点，因为它是皮的嘛，有点太 stretch 了，我觉得黑色的好处。霹雳战警的感觉。有蛮多隔层的，然后这个可以挂钥匙，这边有个隔层，应该就是放一些随手小东西、面纸之类的。这个就很适合放护照，有拉链，或是护照也可以放在背面，就贴身贴这一层，可以放护照。我昨天非常久违的运动了嘛，我现在全身超酸，尤其是腿，因为昨天是连腿、臀腿。我家真的是只要有喝酒，不管多少，尤其是那种糖分比较多的那种调酒，晚上都会睡得非常不好。嗯，那是臭小猫，到处也要乱尿尿。你昨天还尿在我的鞋整盒的鞋子里面，你害我还要丢掉鞋子，你这样对吗？今天在包最后几个要送出去的小礼物，然后今天要去寄啦。希望是大家都有，所以这次的礼物就是可能一个单个的会比较少一点，因为这次。人蛮多的。Hi, Doctor. Sorry, I'm obviously quite late for your phone call. Do you still have time to speak? Yes. Okay, great. So this time the blood levels have turned out perfect. Okay. Waited
over an hour for two-minute call. But anyways, everything's good now. 早餐吃跟昨天一样的 bagel， 我多抹了一点 cream cheese， 好吃。今天的行程量也是不少，到晚上大概七点都还要去要调选衣服，所以我今天的妆呢要一路美到大概八九点左右，结束了之后还要去打网球，所以今天是需要一个特别持妆的一天。首先妆前呢，我要用的是 Claire Depot 的光彩无瑕妆前凝霜，它有保养成分呢，维持肌肤的滋润。上妆前呢，主要就是为了能够让底妆能够更持久，然后更不容易脱妆啊、浮粉等等。那现在因为进入夏天了嘛，所以紫外线都比较强，所以也很注重就是有没有防晒系数的部分。然后这一罐它是有 SPF 25，然后 PA 是加加，所以 UVA、UVB 都是有防到的。换个角度给你们看一下妆前凝霜的光感。几个月前的爱用影片，我不是有介绍过这一罐 Claire Depot 的粉润光彩粉凝露，它是一个比较水润型的一个粉底液。那因为现在夏天嘛，所以我比较担心就是看起来油光啊，或是就是溶妆的情况，所以我换了一个同系列的恒雾光润粉凝露。这一罐它是就是比较雾面的版本，一样也是很好用，但是更适合夏天。挤出来给你们看看质地，它是一个还蛮丝滑，然后延展性、流动性也还是蛮强的一个粉底液。推开就是一个很绵密，但是滑顺的这种质地。它其实用手指或是刷序啊，都能很好的延展开。先上半边脸给你们看，我粉底液喜欢推非常薄，那有需要再加强遮瑕的地方，我就会再上个第二层。那先给你们看上好这半边脸，自然的修饰了我的瑕疵跟肤色不均，就让整体的肤色更均匀更明亮，然后粉感也非常的不重，整体肌肤质感是看起来更细致，鼻翼的这些黑头坑洞啊，我觉得都填补的还不错，看起来就是还蛮平滑的。全脸都上好粉底液啦，那像这种养肤型的粉底呢，其实最怕就是夏天会黏腻感，或是会感觉很出油很溶妆。那像这一款粉凝露，它是一个能够锁水不会干燥，但是也能够控油，那整体就会非常非常的 strong。 底妆最后的步骤，蜜粉。 Claire Depot 这款蜜粉它的粉质超级细腻超级轻盈的，拍在手背上给你们看一下，它能够跟我的粉底液非常好的贴合，加上蜜粉之后啊，底妆看起来还是非常的透明。好啦，那么整体底妆就完成啦，这样子就能够维持底妆的完整跟无瑕非常非常的久，那也比较不会有产生暗沉或是泛油或是浮粉卡粉的问题。好啦，那么以上就是我的光彩底妆三步骤，那就感谢肌肤之钥赞助这部分的影片。有好消息，就是我们的房客接收我们基本上全部的家具，所以大件的物品我们都不需要搬。那今天我要做的工作呢，就是把植物都发到网络上面去，看看有没有人要。我的橘子树这一颗是朋友送我的，然后我们这次旅行它就干枯死掉了，原本还在救，但是我觉得已经没什么机会了，已经一整个礼拜它看起来还是没有起色。走之前它开花了，然后它是有结果实的，所以它原本状态非常好，然后就这样干掉了。要去寄烧果喽！人生拿过最长的。都在这边了，跟我人一样高哎，超扯的。来试试看这一家泰国菜，刚好在路上。点了一个绿咖喱，不对，黄金咖喱。泡菜也很好吃，我觉得泡菜是我在很多人都吃过最好吃的。
Teddy Gar shirt. Successful shopping trip. 差不多都要关门了。底妆 YYDS。快要九点这个底妆，是不是还蛮不错的？我刚刚狂换衣服，可能都有稍微摩擦到，然后也今天也擤了一整天鼻涕，看起来是非常完整。今天天空超美，紫色的。是从伦敦带回来的，这个茶是分送送我的 Carol's Heritage Tea Selection。今天来喝个 Nice Bridge Blend， 没有喝过这个。然后我要配，没错，我一早就要吃饼干，要配的是 Harold's 的 Sweet Biscuits。我特别喜欢的口味，给你们看一下，是这个，最后一个巧克力，然后里面有那种 Nutty 感的，距离要搬到香港只剩下不到一个月，生活完全是团乱。我们甚至现在在香港要住的地方都还没有找到。然后猫的事情你还没有完全处理好，事情超级有点多。然后当然还要打包，还要搬家。我们要出门了，但是因为我们车子要卖，所以现在在做 inspection。Pretty bright, pretty easy. There you go. Thank you. No problem. I got my HPV vaccine. 我一直以为我高中的时候有打，然后后来发现我根本没有打。当然，就是因为我有找家庭医生，花了非常多时间，然后找家庭医生之后才有办法来定这些有的没有的，所以我就拖到现在这年纪了才打 HPV vaccine， 已经很 pointless。HPV vaccine 还是就是在国高中打，我觉得最好，就越早打越好。我原本也是觉得说我不会在同一个地方麻烦，然后就一直拖，然后后来想算了，我就先打，然后反正就是之后两针就看可以去哪里补就去哪里补。我忘记我需要买一点牛奶，我想一下。碎摊的 ，Hello。前几天买了蚌壳，但是忘记吃，然后它现在有些已经开了，就是没有煮就已经开了，我不知道是不是就要丢掉的意思。不能吃了，已经死了。通常这种时候我就是要打给我妈，但是现在已经台湾时间一点了，所以闻起来腥腥的，但是不知道能不能吃哎。我觉得我就把它煮一煮，然后如果感觉不对的话，就别吃了。我先丢了三颗是刚刚紧闭的下去，然后现在已经开了，看起来是新鲜的吧？看起来是难吃的吧？以防我的姜汤不能喝，我再弄个姜茶。Moment of truth， 这个蛤蜊姜汤就是我敬你的，不能喝。还可以耶，希望明天我的肚子没事。我婆婆回我了，婆婆说她还新鲜，呼吸，你煮熟它还合着，就是不新鲜。永远都在 multitask， 顺便准备一下今晚想吃的烤鸡。之前听了大家意见，把蒜头冷冻起来了，拿出来解冻是很快，但是它会有一点怎么讲，湿湿水水的感觉。所以呢，我觉得用这种烤鸡啊什么的，就是比较不会直接吃到的，我觉得这样还不错。大蒜塞到它屁股里面，
香料什么都撒得非常好买，因为反正我们再不久就要搬家，这些都用不完。自从被推荐就吃过那个 okra chips 觉得很好吃之后，现在想说可以来试试看自己做做。鸡看起来非常的完美。刚刚整个下午都在看我剪辑师传来的我们的欧洲行影片，然后发现晃到的不行，我实在是拍得太随性了，一直都是边走边拍，所以很多画面都非常晃。看我自己的 vlog 在吃一个杏仁饼，飘洋带回来的。这个纸能吃的吗？天哪，黏到不行哎！那我不太确定是不是只是因为我们去很多很热的地方。其实还是很好吃的，我犹豫的部分只是因为我真的不太确定这纸能不能吃，感觉好像可以。我要开始尽量打包啦，跨国搬家其实东西实在是不用用太多，因为加拿大能用到东西，香港大概几乎也用不到，就是很多冬天的衣服，这些比较大型的就真的要精挑细选我要带去的衣服，然后生活用品这样子。妈，哎，成功了，叫他妈妈了。这我昨天晚上在 Instagram 上面学的。剩下把影片封面做完，就差不多可以准备上线啦。那我就在这里结束这次的 vlog， 谢谢大家收看。